最近呢，刚好世界杯啊正在如火如荼的展开。我自己呢是个伪球迷，哈哈，因为平时呢我都很少关注各大联赛吧。因为你要真正对这个世界杯如此重大的第一运动它的这个趋势和走向有一个好的预测的话，你肯定是需要提前做很多的这种功课和积累的。这才会形成了你对这个足球世界它的一个基本的这个判断啊。如果你没有做什么功课，然后世界杯开始吧，你也就开始随着这个热潮被卷进去，那你做出来的判断呢会出很大的问题。我今天呢也想从这个伪球迷的一个姿态吧，去聊聊这个世界杯的话题啊。那我的主题呢就是关于实力和奇迹的这个关系的问题。我知道最近呢我周围也有很多的一些朋友吧，也想买体育彩票啊，我说的是正规的赌球哈，去赌一赌啊。我就发现他们的这个赌的方式呢跟老大妈去买股票有点一样的，纯粹是靠一种表层的一些被误导的宣传和观感，然后呢同时在买哪个球队赢的时候呢更多的是期待某种奇迹啊，因为有奇迹嘛，它的风险大，但是一旦赚了就赚得比较多吧，它的赔率更高。那因此呢我是想泼一泼冷水，其实也是让我们自己都冷静下来。我想说不仅是在足球运动啊，包括在各个运动以及各种事情上啊，包括每个人的人生上，所有的奇迹的前提其实都是实力啊，没有一个实力相当于是一个必要条件，是一个资格和门槛啊。比如说我们经常说呢，中国队如果能够进入世界杯那就是一个奇迹，是吧？你连这个门槛都进不去，你就不要奢谈什么样的奇迹了啊。那这种实力的基础呢与这项运动的这个进步是有关系的啊，不仅说是像 VR 这样的这个技术的进步，我想更重要的是这个足球整体的一种进步，就比如说他的这种联赛的水平啊，他的俱乐部的运作啊，他的这个球员的这种训练保健等等一整套的一种系统性的高度产业化的这个流程的一种展开。这样的展开我们可以用一个词说叫做成熟啊，他的运作的这个成熟啊，他的程序机制，任何有一个可能会产生一些偶然和奇迹的因素呢，通过这样的一种规范化的程序的一种机制呢会越来越少。所以呢我们就会发现哈，就我在录这个视频的时候，世界杯已经进入了1/8的比赛，小组赛已经完了，那到这个阶段呢那种奇迹和偶然的这个机会就更少了啊，更多的时候靠实力说话了啊，就是你需要有这样的一种积累和规范。但是呢正因为是实力说话了，如果大家就是能够进入比如说8强的16强8强的这一些队伍之间啊，他们之间的整体的差距其实也是越来越小的。至于说我们所说的啊那些所谓的这种啊年轻的年老的传统的还有创新的就各种打法吧，以及我们所说的底蕴的问题啊，就我们有时候一说这个足球就说底蕴的问题啊，比如说啊，今年大家说法国可能会最终拿世界杯，或者德国会拿，因为呢像法国、德国啊，他们是具有最深厚的这个世界杯的这种底蕴的，但是我们知道德国在小组赛上就被淘汰了。日本战胜德国，这当然是一个奇迹了哈，这个奇迹背后真的是偶然的吗？其实也不是的啊。我们知道日本大部分球员也在5大联赛效力，而日本它的这个整个足球的一种运作方式啊，它的一种管理啊，球员的这种素质，它其实都是一种规范的流程啊训练出来的，没有那种野路子的东西啊。所以在这种情况下，表面上是奇迹，但不一定它真的就是一个奇迹的，对吧？那我想说的这个核心的意思是什么呢？我们人生当然是需要一些奇迹的，因为生命嘛总会有一些偶然和意外啊。但是这种偶然和意外呢永远不是说是一个人，比如说我从来就没有练过基本的功夫啊，我基本上打篮球很次，突然你要说我在一个篮球场上我就能够突然就成为一个耀眼的明星，这基本上是
不可能的啊。但是呢，这是不是说就会使这项运动或者就像会使我们的人生丧失很多的乐趣的？我想也不会。也有很多人反对，比如说 VR 技术啊，像黄健翔等等啊，认为它会破坏这项运动的魅力啊。其实破坏魅力就是说它会让很多偶然奇迹的因素呢，会减少到最低。但是真的如此吗？我也不会这么看啊。就说 VR 技术它是一个高度精确化的一个识别吧，让裁判少犯错误啊，少出一些冤案。但是呢，其实呢，在这种规范化的一种操作的情况之下，其实它对球员本身又是一种极好的要求和训练。我刚好就看到一场这个韩国队的一个比赛吧，我们就会发现韩国队的申兴敏是吧？申兴敏他那个最后的这个传球了，就是分毫之间，一秒钟之间，他就是如果快一秒钟。也不行，慢一秒钟也不行，快一秒钟球传不到位，慢一秒钟呢，同伴接球的球员就越位了，是吧？那就是在一分毫之间、分秒之间，他的那种高度的一种判断力、那种敏锐性、那种嗅觉，一下子是能够淋漓尽致的彰显出来的。那你说这是规范，但这样的一种规范，我们看到他的那样的一种精确性，不也是一种美和魅力的一个体现吗？是吧？所以说这样的一种规范，它会更高程度的去训练这个球员和要求啊，动作各种是规范的。但是呢，足球作为一种游戏，或者人生作为一种游戏呢，它永远是有一种创造的可能的。我还是想说的是，一切的创造，一切的创新，都是离不开这样的规范和实力的。如果没有这样的规范和实力，你的这个创新是一种伪创新啊，就是表面上你认为你是突破了，表面上看上去很耀眼，但是这个东西是无源之水，无本之木，它是缺乏根基的。我永远不要呼唤我们的一种灵光乍现，或者昙花一现，没有这回事的。人生是一个漫长的旅程啊，在漫长的旅程的过程当中，我们才可以真正的看到随处的美妙的这个风景，是吧？那落实到我们具体身上，我想的是，支撑一个人去创造奇迹的，就是实力是创造奇迹的这么一种基本的条件和因素。而支撑这样的一种实力的基本条件的，还有一种更根本的前提，这个前提就是我以前聊过的，比如说天才的这个土壤，对吧？你如果没有一种土壤和规范性的这个操作了，这种实力也是不可能的。就是表面上我们看到的是一个一个的耀眼的明星，比如说像梅西、像姆巴佩这样的人，但是我们知道，比如说梅西，他是整个巴萨的这种青训的系统里面长期的积累那种文化的滋养所成长出来的，对吧？表面上他们是一个人，其实背后是一群人。这就是我要说的这种文化真正的底蕴。这个底蕴呢，它表面上是看不见摸不着的，但是它又是最实实在在的一种存在。你没有这样的一种土壤和底蕴的话，所有的天才和明星，他都不可能创造他的奇迹，是吧？他只可能是夭折的，灵光乍现。所以说，我们所说的，我更呼唤的是一种更长久的一个统治力吧。包括人生，我们如何去统治自己，成为自己的主人？一个人如果不能统治自己，而是被自己的最低的一些，欲望和偶然的因素所统治，那你就是会不断的沦落。但是如果你的一种理性的因素或者是比较冷静的一个层面战胜了你的这个欲望、热情的层面，那么就可以化为你的一种生命不断奋斗的一种根本的动力和激情。这是我从这个足球比赛里面，我也觉得收获良多吧。我觉得这里面真的是可以看出很多，人生的道理的。那我们每一个人，在自己的生命成长过程当中，我们都需要把握好实力跟奇迹的关系。其实真正的奇迹就是你的实力不断的积淀、积累，叫做厚积薄发、顺理成章。真到你绽放的时候，你挡也挡不住。但是这样的一种挡不住呢，它是一种非常自然的一个结果。甚至呢，那绽放的一刻，其实不过就是一种偶然的一种收获。
在这之前呢，就是势力的一种道德、心性、人格、技术、能力等等的一种磨练和积淀的过程，对吧？最后呢，你才会迎来你的这个幸福的时光啊！你如果纯粹的就是为奇迹而奇迹，我为那一刻就整天就在想着我拥有那一刻，你放弃了当下的实实在在的一种脚下的土地和努力，那你永远你抓不到任何的这个奇迹吧。